英日前发文痛批民进党政府房地产政策都更围牢已失控，还向蔡总统喊话，你可曾听见地主们的哭泣呢？对此内政部长林佑昌呢，他在脸书回击说，郭台铭的贴文脱离事实甚远，要他不要抹煞别人的付出跟努力。林佑昌说，都市更新跟围牢重建是复杂工作，需要都市计划、建筑、地震、金融等各种专业合作，还有中央跟地方政府携手努力，才有办法往前推进，不是口号喊喊就有办法成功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《华视新闻杂志》哦。